冷车的时候会偶尔出现那种呲呲呲的声音，我试着就是提醒起来啊，提醒起来，只要油门一拉就呲呲呲很响的。我自己猜测嘛，是里面的发动机里面的小链条插到边盖或者什么的，呲呲呲就摩擦到东西而发生的异响。张先生说，这台型号为宝马 896cc F900X2 的摩托车是2021年6月份在杭州宝益汽车销售有限公司购买的，总价13.5万左右。我上下班就是通勤都是用摩托车通勤的，上下班大概1个多小时。没想过买辆车啊？个人爱好嘛，比较喜欢摩托车。张先生翻出摩托车驾驶证，说是骑摩托车已经有4年多了。这辆宝马摩托车买来到现在已经骑行了2万多公里，每5000公里就会保养一次。1月中旬的时候，发现车子在启动的时候有异响。后来我就联系他们售后，然后2月8号的时候拉过来，他说叫我拿出保养记录。那因为我是在租借使用的嘛，那我肯定是就近我自己边上的修理店，正规的修理店去维修保养的嘛。现在质疑就是他那个什么我保养的地方没有资质啊或者什么的嘛。他营业执照上有包括这个维修保养这个我不确定现在。张先生给记者提供了车子的维修保养记录，一共有4张。上面盖章的是一家叫浙江追风摩托车销售有限公司。记者通过手机软件查询，这家公司的经营范围主要是摩托车及零配件零售，并没有维修以及保养的项目。就是我们这边就是不做维修保养，基本都是客户自己拿过去保养。张先生说，平时保养摩托车就是给发动机换个机油、换个滤清，并没有维修记录。现在宝马厂家因为资质问题已经拒绝质保。他希望先把摩托车的发动机拆下来检查一下，查明造成异响的原因。如果是自己造成的问题，他愿意承担费用。那么现在就是说我自己造成的问题啊，但问题是其实真正的原因都没查出来。你的车子他们不帮你检查一下吗？不查不修，就说不能质保。张先生的摩托车现在依然停在 4S 店的停车位上，负责售后的江主管拿着钥匙把车子发动了起来。现在你的车什么状态啊？这个声音，现在这个声音就还是在的。它这个声音正常吗？这个声音呢，算是就是说保养的发动机里面有点轻微异响，有这种异响在。什么原因呢？它是这边我们也需要打开来检查看之后才能确定是什么原因。江主管说，造成发动机异响有可能是发动机内部零配件不够润滑摩擦导致的声音。接到张先生反馈的异响问题后，他们也是第一时间告知了厂家，厂家给出的回复是不予质保。2项原因，第一个是经查了之后，他们的那个维修点，就他们所给我们提供的那个维修的地方是没有维修资质的。第二个就是使用的机油标号是不对，就是他用的机油跟厂家要求使用的机油编号是不符合的。厂家要求是什么？是5W-40。张先生是用的10W-40的。江主管提供了张先生这辆型号摩托车的用户手册照片，上面写着机油使用5W-40。张先生提供的维修保养记录上的更换机油一项是壳牌10W-40。江主管说，张先生的摩托车是在质保期内，但是现在厂家因为这2个原因不予质保，拆发动机和检查的费用就需要张先生自己负责。之前双方就费用一直没有谈拢，所以才一直没有拆开检查。现场经过沟通协商，江主管答应可以先把发动机拆开检查，在2-3个工作日给予张先生一份初步的检查报告。至于费用问题，等查明异响的具体原因之后，双方再进行协商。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